到现在，他都不曾从他的口中说我不能，我不能，我不能。缅怀陈宝元生前的志工精神，近200位法亲参与他的追思会。可是他讲病不要病得太专业，所以这句话让我深深的很感动。这样子车祸他就舍报了，这是他的因缘啊。我会把慈济这个事业，我会继续走下去。2003年，陈宝元开始穿上蓝天白云制服，14年来积极参与慈济活动。有空闲的时间做一些善事的话，我好像我们做过之后，那种感觉是很难加以形容的。尤其医疗服务，更是经常看到他的身影。他只要还能做的时候，我都看到他会很尽量的那个来出席。尤其是在医院志工的时候，有时候看到师伯戴着口罩，可是他还是会出席啊。He is very patient, even in spite of his walking disability, he still come and help. 2013年行院演艺，陈宝元当时才刚切除左脑肿瘤，但他仍把握机会参与。那当时世博他的那个肢体行动方面，其实已经有开始不便了。可是他还是很坚持，而且配合度非常高。付出的身影虽已不在，但陈宝元那份不懈怠的精神却永留大家心中。大爱新闻，徐伟庭、苏欣怡，马来西亚报道。